随着骑士队在客场以87-79击败了年轻的凯尔特人队，勒布朗詹姆斯连续第八个赛季打进了 NBA 总决赛。但这一次与以往非常不同，詹姆斯在热火队时期的四个赛季时间里都打进了总决赛，但当时他身边有正值巅峰的德维恩·韦德和克里斯·波什，后来还有雷·阿伦前来助阵。2014年夏天，詹姆斯选择了重新回到家乡克利夫兰，骑士队当时已经有了年轻的核心凯里·欧文，而且他们迅速交易来了全明星前锋凯文·勒弗来协助詹姆斯。就这样，詹姆斯再度拥有了两大处在巅峰期的全明星球员作为帮手。在骑士队的前三个赛季时间里，詹姆斯身边始终都有欧文和勒弗两大得力助手，骑士三巨头率队连续三年打进总决赛，并且在2015-16赛季成功问鼎总冠军。但本赛季开始之前，一心或想离开的欧文提出了交易申请，这一下子就让骑士队陷入了非常被动的境地。最终欧文被交易到了凯尔特人队，骑士队获剩下詹姆斯和勒弗两位球星。尽管詹姆斯常规赛阶段场均依然能够贡献 27.5 分 8.6 篮板 9.1 助攻的出色数据，但勒弗的场均数据或剩下 17.6 分 9.3 篮板。今年季后赛阶段，勒弗的表现更是让人大跌眼镜，场均仅有 13.9 分入账。勒弗今年季后赛场均投篮命中率仅有 38.8%， 可谓是非常糟糕。在东部决赛中，勒弗总计出战了6场比赛，场均投篮命中率仅有 37.5%。 勒弗不仅在进攻端极为低迷，而且他在防守端的问题也暴露得非常明显。整个东部决赛中，勒弗在常时骑士队进负凯尔特人队20分之多。在勒弗受伤的第六战和勒弗缺阵的抢七大战中，骑士队都最终赢球，这多少有些尴尬。杰夫格林抢七大战砍下19分8篮板一再帽，而且没有出现哪怕一次失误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格林在场上的表现不仅不逊于勒弗，甚至比勒弗进击场的表现更为出色。而对于季后赛一场未打的欧文而言，无论骑士队赢球还是输球，对于他来说都不是太好的事情。如果凯尔特人队赢球打进总决赛，那魔高挂免战牌的欧文作用就无法得到体现，很可能会影响他下赛季在球队的地位。但最终骑士队晋级了总决赛，詹姆斯证明了即便他身边少了欧文，他也能够带队打进总决赛，想必欧文心中也会颇有感触。感谢观看，喜欢士兵的朋友赏一个订阅吧。